聊一聊没烦恼。欢迎收听新的一集的聊一聊没烦恼，我是塔塔，我是 Leaf。笑什么？因为今天我们的来宾好 silent 哦，因为平时大家都会讲 hello， 可是他们没有，因为这是他们第一次上 podcast 节目，他是我们的 PT， 让我们欢迎阿 Lam 还有 Eva。如果你们不知道什么是 PT 的话，就是personal trainer，对对对，然后我们是在运动的时候认识的。喂，讲到运动呢，因为讲到运动，你知道我怎么这样激动吗？为什么？因为我从来不运动，然后我就很讨厌运动。Hello， 我是浪。大家好，我是伊娃。阿浪是一个很特别的人物，为什么呢？因为我在3年前的时候我想要运动，因为我觉得我自己很肥，没有 motivation 想要运动，所以我就找 PT， 所以我就在小红书里面我就找到了他们的这一个 center，然后刚好联络上的是阿浪，然后过后我就跟他学了，他一生最后悔就是接受了你的联络。不要这样讲，不要这样讲。我没有，然后我就跟他学了差不多3个月这样，然后我就 stop 了。然后阿浪是一个他永远没有 hard sell 过我的人，因为平时我去的啦，他们都会跟我讲有什么什么配套啊，什么什么 promotion 啊。可是阿拉摩他只跟我讲过，这个我们下个月会涨价啦，看你要不要签一下。然后我就来，哦，好啊。然后他也没有问我要不要继续，然后我们就这样断联了。过后 fast forward 3年啦，然后今年我又再涨了我的体重。我的体重又再涨到一个新的数字，我也很怕，我很吓到啦。然后我又靠近40岁哦，我怕我减不下来，所以我又再重新找阿浪。同时间，因为达达他也需要一些 rehab on 他的脚，所以刚好他们这一个 center 呢是有 provide 这样的 service，所以我们就遇见了。Me yes， 我是伊娃。伊娃，因为我在想要怎么伊娃还是伊娃，好像每次我叫 Lam 的时候，我在想要叫 Lam， 那肯定不是 Lam。一开始我们去那个center的时候，其实我也是被拖拉过去的啦。然后他就一直讲这个 Lam， 然后一时候他就讲 Lam， 然后我就不知道他要叫什么，但是我就不理他了。有时候我就一直讲，那个我的 PT Lam 哦，然后他就一直问我，到底人家是叫 Lam 还是叫 Lam？ basically 因为我之前有做一个knee implant 的手术，对，然后因为我就觉得接下来可能我要做一个明星，想要去那种巡演这样子，所以我就想要 strengthen 一下我的脚，所以 at least 我走路看起来是比较正常的，所以我就去到这个 center。然后一开始我去看的时候呢，只是想要问下我的情况是怎样的而已。对。然后就觉得好像你讲的这样的话，他们就没有 hard sell 我们，是，所以我就觉得OK 咯，可以 try 一下咯。因为我们会叫他上来啊，当然不是我们老林看到路上有人就拉他们上来啦，主要是因为就发现其实他们蛮年轻的，可是他们蛮 knowledgeable 的。对，会叫 Lam 上来也是因为我跟他开启了一个话题，就是我问他，你除了运动你喜欢什么？那他答不出我。那我就才发现到原来有人可以热爱运动，热爱到他只剩下运动，对他的人生只剩下运动，只剩下运动，还有膝盖痛都去运动。像我跟你请他们上来也不一样原因啊，我请他们上来是因为我想报仇。报什么仇啊？因为我们每次去他们的 gym 那边呢，他们就是在他们的自己舒适圈嘛，所以我就要拉他们来，他们不是他们的舒适圈，然后就揍他们一边。看到我们现在有看到他在一直看他的手表，看他的心跳的时候，我就开心了，我就觉得圆满了，今天可以按了。我还可以，因为我们在那边也蛮做自己一下，就是最丑陋的一面就在那边展现出来了。还是有化妆的，我们每一天。可是呢，我每次都在那边怒吼。是，我们都叫你失控的塔塔，失控的塔塔，好像还有别的名称，什么怒吼的塔塔。那时候我觉得蛮佩服的是，因为我知道他是一个很不爱运动的人，然后他还可以每个星期，因为那时候他第一次来的时候是晚上7点8点多的时候，是 after 他的工作，然后我印象中还没有钱，你懂吗？不便宜耶，这个很多人都给了钱也是不来的，真的有这样的情况，但是有钱哦。OK 然后他就是一个很疲倦的状态来，然后我觉得这个人就佩服因为我去想象一下，如果我做一个我自己不太喜欢的东西，然后还这样坚持的话，我是坚持不下去啊。所以就是这样，他3年前跟3年后有什么分别？我觉得他话比较多，然后他聊的东西比较深入。他以前印象中我忘记我们聊什么东西了。我们没有聊天，我们没有聊天，我们就我很疲倦，他也很疲倦，是我想快下班。我只是每天问他，我只是每天跟他讲，我运动完过后我想吃炸鸡，然后他就会跟我讲，这样子不好啦，然后我们就 end 了。这样为什么你会3年后又决定接受回他？因为听说你是没有在接受太多的学员，就缘分
他都来了就做了，来都来你有因为他看到我的数字，怎么又 spike 了？就 OK 啦，就我觉得是一个很 nice 的人嘛，可以做。哦，真的真的真的 nice 啊！我只是想要听到这一句话吧。前面这样我嘞。哦，那天他来的时候，第一天我第一次看到他的时候，其实我不知道这是 I mean 做 content creator 的东西，所以我也不懂。那我讲他，我讲他谁不认识然后，sorry，对，就是我吓到他跟我讲他做 knee implant，然后他有去 rehab 一下呢，就没有去 rehab 了。所以那时候对我来讲，我给他的 goal， 其实我给他输入的观念就是我可以帮你，可是我不可以帮你回到真的很 normal 了。因为时间拖太长了，他的这个 case 很有兴趣，我很想去 challenge 他，看可不可以。然后，可是我又不能 push 他太紧，跟他相处久一点以后，是真的不能 push 他这个人。他的快乐是我的痛苦。对对对，然后我就开始有一点慢下来、收下来啊，我就不要 push 他，不要硬来。然后他自己他开心一点，然后还会也是康复 ，I mean 就是 rehab 也会好一点啊。对不起啊，讲到开心是 push 没有这个，啦。讲到 push 这个东西，我想讲一个小故事。哦，讲啊。因为我这么多年没有做了嘛，然后我回去的第一天就很 咯，然后过后他就叫我做 squat 咯，然后过后我也很努力的做 squat， 可是做完过后第二天我站不起来，我是第一次 feel 到这么的疼痛，我不是在开玩笑，我是半夜痛醒的那种。这个会 nice to say out 咩？不用紧，哦没有，不是他的问题，是我自己的问题。然后因为我太久没有运动了，然后过后我就觉得我真这样差咩？没有理由我muscle pain muscle 这样了吗？然后我到第二天的下午我才忍不住，然后我就 text 他，我就问他为什么我会这样。我那时候就吓然后我就出一身冷汗。对，然后我就他以为我的他拿着个电话再开始问我们每个人，哎，怎样怎样啊怎样啊，我直接生涯要毁掉了，就是。可是我觉得他没有 push 我，因为那个是空白来的，然后就是一个很 beginner 的东西，就是我觉得他不是他 push 我，是因为我用错力。因为他用 step one，然后你我觉得 step zero，因为没有，因为我在继续做的时候啊，我觉得我真是用错力，领悟到的只是可能是因为我手脚不协调，有时候他讲左，我要想一下左是哪里，因为我左右又不分，你明嘛？所以我就可能真是用错力扯到那一个 muscle。我觉得有我的责任在啊，因为其实你讲的那东西是很 beginner， 但其实 as 一个教练，我们对我来讲是很 beginner， 但是我当时我太习惯了，因为我做这个东西很久了嘛，然后我觉得这个东西也是 for 你也是可以做，但是其实因为你也是听了很久，所以我其实应该要 regress 一点，就做一点再简单一点的东西。你看，这就是为什么我3年过后会谢谢回去找阿浪，因因为阿浪就是一个非常谦虚的人。谢谢你，谢谢你给。他们讲一下他们的专是什么？好，我 Sport Science 毕业，就是 Sport Science 它不是一直在要去训练的一个课，就我们要学蛮多，like strength training，我们要学生理学、解剖学、psychology 也是要学，然后要学 nutrition 这样的东西。它是主要憋出来，它会帮助需要运动的人，然后运动员啊之类这样的东西。因为马来西亚 Sport Science 出路其实蛮窄。所以很多看到的是去做 PT personal trainer， 在 commercial gym，通常都是这个出路啊。我有想过要做别的行业啊，但是找不到，没有这个 position in Malaysia。别的行业比如一开始想做 exercise physiologist， 不太喜欢对着人，对我比较喜欢做 lab， 因为它是有关联到 lab 的东西，就要帮运动员做 testing 啊这样的东西。有这种东西，就是研究运动员的体能可以去到哪里，他未 muscle 必 pain 会为什么？他未必是身体数据吧研究啊，可能那些这个人还要跑步的， OK，然后我要看他的心肺功能。他的心肺能力到哪里？我们有特定的 test 可以做，test 了就有数据出来嘛。你根据那个数据，你就可以知道要怎样去调整他的那个训练这样子哦。说国外的话，这个会比较是那种运动员的运动员团队里面特别去研究的运动比较发达的国家啦，我讲，明白我的话，我是物理治疗的，所以物理治疗我们就会学人体的每一个 part 咯。所以 anatomy 就是解剖学会学特别多，我会看 into relate of 你那些 nerve 啊，然后神经啊，就是基本上9大吧。就是解剖学我们有很多个 course， 就是很多个 subject 这样子。所以其实我觉得很像读 physio， 我很像读医生这样子的。所以 everything 我们都要去 cover 一点点。其实也是可以选方向的，就是来选你要去神经比较多，像那种 stroke 的人比较多啊，还是老人家比较多，还是女生比较多啊，还是现在Malaysia比较多的就是 MS 咯，就是肌肉骨骼的这种，就是每次颈痛啊、腰痛啊，然后运动受伤啊都。
因为比较好做吧，我觉得这个方向。为什么你会想要读这一科？我妈就跟我讲，你去读这个，反正你喜欢运动。我其实不是喜欢运动，只是我觉得运动是一个很不错的选择。不是好像 Lam 这样子从小就热爱运动？我是热爱在操场上跑步的人吧，我觉得。我觉得这是天生的啦，因为以前叫我去运动课，我觉得他好像仿佛叫我去死啊。因这我也不会这样觉哇得啦。我跟你讲哦，以前哦，我只是喜欢换上那个运动 T 恤包，因为就不用穿那个纽扣恤嘛。可是你不是很喜欢打是咯，我乒乓的吗？很讨厌跑步。你不是在打羽毛是哦，你球吗？也是我很讨厌运动跑步，他刚才讲他喜欢在操场跑，我就想到我的噩梦，因为哦，以前就是你会去打那种，我只是喜欢球类的东西吧，哦，我喜欢打羽球、打乒乓、打 tennis 那些吧，可是我超讨厌跑步。可是呢，以前老师哦，因为在班上哦会去打球的女生比较少，所以老师就会 assume 他也应该喜欢跑步，他就每天逼要我去跑，叫我去做那种什么田径啊。我觉得这个是我的噩梦。可是我每次一上到那个体育课，因为体育课都没有给你去打。我的学校啦，他没给你去打球那些的，他就叫你跑步罢了，然后就在操场那边做运动，然后丢那些蹦丢什么鬼的，那我就很生气，我就很讨厌那个运动课的体育课。可是你不算讨厌运动啊，因为你还会想要打球那些啊，我喜欢打球罢了，因为我真的讨厌运动，看得出，我没有想要打球明。白。 OK，这也是我最大的一个坎，最大的一个坎很难解决的一个问题。对对，因为我就很好奇，为什么会喜欢运动？为什么？我是因为我爸爸很小的时候就每天给我们打羽毛球，所以你是受爸爸的影响。对，然后我就因为我又有小天分，这样那个球就一直落在我的 racket 那边。哦，就是它会让你觉得有成就感。然后我就觉得我可以 smash 我的爸爸，我就觉得这样子，因为我爸爸肚子很大嘛，我就 smash 他的肚子，他就这样弹回来，我就觉得 achieve。 precise 他呀还可以控制那球的落点。对啦，啊，就是学校参加比赛过后就开始又打 table tennis， 因为我姐姐去打 table tennis，可能她去打 table tennis 是为了交朋友啦，然后我就因为喜欢跟着我姐姐，那我们就去打比赛哦。所以你就打到觉得你都打到去比赛啊，你对赢的感觉很好啊。基本上比较大的比赛我没有赢过啦。你们呢？对哦，我是以前小的时候给我妈丢去上芭蕾舞课，我觉得她就是在耗我的时间吧，还不要给我周末待在家，她就不要给我看动画片这种，我以前没有看卡顿啊，然后她就丢我去那种跳舞那种，所以她就会拉你很长时间，又喜欢短跑吧，所以我以前是在学校呀，跟你一样，大的就不会赢了，小的在学校的还是 OK 的。我也是有比赛跑步的，有赢吗？比赛是可以参与，也是可以有赢的。你是哪一个？我没有赢过。 OK， 你是参与。真讨厌的，我哪里会赢？其实我觉得真的有人天生是讨厌做运动的，是不是？有啊的，对啊我眼他前就一个就看着我啊，我眼就不能勉前就一个啊强这个东西。其实我有很努可是力了的，我觉得可以受 peer pressure， 还有我觉得是当你 exposed to 需要照顾你自己的年纪的时候，你就会开始不一定是运动，可是会开始 be more conscious of 你的 body。会，所以如果在听的朋友们，如果你是25岁以上的话，你就要动起来了。因为哦，我觉得是 to motivate 我去做一个东西，最大的东西是 create fear。做完那个逆implant手术过后哦，因为那时候我还很年轻，我就不会觉得以后不能走路是离我很遥远的事情，所以我就一直没有去 acknowledge 这个东西啦。until 身边的大人也越来越大，越来越老了过后，你就发现到他们的 mobility 是很不能了过后，你就发现到死了，以后如果没有人扶我怎么办？你懂吗？会有这样子的想法，过后我才就觉得 take 三观就是 strengthen 我自己的 stamina 那些，所以我才会去给钱去受苦。我讲真的，因为我每次去他们那边呢都是痛，在我的回忆里面只有痛。但是呢，你会觉得因为现在我的脚是很难去那些走楼梯啦，他们盖了我过后。上那时候我会走楼梯，就发现到有一个 sense of achievement， 因为已经可以走到楼梯了，对啊就慢慢。然后我觉得，因为以我现在的岁数，我比较有一个 patience 啊，我不用看到 immediate result。之前会放弃，是因为我就觉得为什么我去了2个 session 我没有好，我就会觉得 where is the result？ 可是现在我就会觉得 OK， 过一段时间，可是还是会气馁的。let's say 如果半年了，我还没有可以来跑，有 PT 的原因就是因为他就逼你哦。我觉得也是钱呐，也是。我觉得是付了钱啊。对对对，其实我觉得年纪大了过后，新陈代谢会很慢。以前我觉得这个重量的东西我拿起来有点容易，然后现在我慢慢觉得很吃力了，我就有点害怕了。所以我就觉得去了 PT 过后，我觉得好像力量比较有，走路也不会这么喘。你们有哪几个学员是让你们印象深刻的吗？印象深刻，其实我觉得我对每一个学员都蛮。
印象深刻，就是大家就是有些人你要 push， 可是你就 push 不到，那种人呢，也就真的是聊一次他就不要来了。因为很多时候这个东西是一个 progress 来的，它是需要一段时间的，它不是讲你今天就是你吃东西讲你今天吃了你不会免肥的，可是你要后面才肥。呀、就很像你在呀，它不是立刻的东西，它是需要一个 progression 的。所以那个 progression 你要看到 result 是它需要一段时间。我觉得可以坚持下来的人都不简单，可是没有坚持下来的人其实很遗憾。你的客人啊，他是来了可能1年2年，他都没有什么 progress 的话，然是后哦你会不会你自己也会不会怀疑挫自己吗败或者是我觉得1-2年有点太长了。如果他来了1-2次过后，我会发现这个人好像我有点做不到，然后又做到的时候，我就会怀疑我自己，说这个人是我吗？不是，你还是我觉得我还可以 achieve 到他的是他的 goal， 我每次有 set 的，就是 set 这个月下一个月这样子。所以有的时候他不能 push 太多，所以还是可以达到那个目标。其实每一次我们做完过后，我是那种自己思考自己问题的人，会复盘的人，会复盘的人。哇，如果这个东西是因为我的错的话，我会去真的去改哦。可是如果是讲这个人来了，然后他回去他什么都没有做，就是他就放任我。他来的时候，他1个星期来2次或者1次的时候，我那个1-2次跟他每天这样做其实有差别的。这你是会不会somehow你必须要成为那一个有点像心灵辅导师，去一直要鼓励他不要放弃，在家一定要持续做，你somehow要做这个 role。 我们是需要 educate 的，就是我们需要去跟那个人讲，你回家要怎样做。可是不是每个人讲的都会做的嘛，也不是每个人讲的都会听进去。这你会不会 try 来不同的方式去跟他会哦，可是沟通就是会 try to 要跟他们讲啊，就是要灌输这个 awareness。有些人是真的会做，你看到很勤劳的人哦，很快的他的那个 progression，就是很明显的那个差别，就是跟人打交道也是 part of 那个工作范围之内哦。你是 OK to socialize 的啦？我没有很常，我不是不喜欢，我是没有很常给情绪价值，我不是那种情绪大起大落的人。我觉得这个也是看个人的嘞。对，因为就好像你去理发店这样有一些理发师很喜欢跟你讲话，有一些人很喜欢。可是你遇到我们这种大矮人，你就会 please 不要讲话。如果你的客人是需要你有情绪价值的话呢，怎么办？ someone you are not， 你就 refer to 他别的人，我就会 try to 给情绪价值咯，就是你会讲耶好，我不会，我会讲真的很好，就是我是真心的。如果我讲好，就是真心的真的好。如果他需要那种加油加油这样话1-2句 OK 啦。如果你要我整个 session 都这样子这样嗨的话哦，我一整天会完蛋。其实应该什么年纪开始？因为我们看到比较多是年长的人或受伤的人，或者是做 gym 啊，几岁可以开始做？从小可以开始做。他12岁就可以练到好像 SpongeBob 有马色的时候那样。有些东西不一定讲我们要追求 muscle 那样的东西，很多东西是看你的力量，看你有没有那个 strength 嘛。我觉得身材这东西真的是其次，就以健康的 perspective 来讲，对对对，其实我觉得整个 fitness 的那个风气有点被带歪的感觉，就因为好像大家都想要摇 CC 这样子。对对对，瘦但是你这个身材背后的意义是什么？它就给你开心哦好看咯。哦而且I mean，他身材是对我来讲，我个人看法是一个 bonus，但是你的生活状态怎样？你的人 emotion 稳定嘛？你的人开心嘛？然后 OK， 你肌肉很好看，但是你真的有那个力气去做你生活上的动作嘛？可是他们也是可以老了才去 strengthen 是吗？可以啊，面不会迟，但是如果你因为 muscle 这种东西好像存钱这样的，你越早练，你就存越多。因为我们30多岁过后，一定 muscle 一定是跌的。你怎样练都好，它多少都会跌一点，跌一点。这样好像你能趁年轻的时候，你能练就练哦。有几个错的观念 about fitness 的嘛？最 close to 我现在的话，就是因为想要瘦身嘛，然后就会觉得只可以每天吃鸡胸，然后可是这个其实是错的。食物来讲 ，OK， 我觉得有些人会把一些食物，它去归类为这个是敌人来的，我不能吃的。然后有一些这个是 clean 的，我就要吃这个东西，但其实未必啦。如果你看回整体来讲，我们还是讲回 calorie deficit， 就是热量缺口，就是讲如果你的身体一天是需要1800啦，你吃2000的话，你就会肥哦。如果你身体需要1800，你吃1600，你就会瘦咯，就是这样的概念。但是那个食物的选择 ，yes， 煎炸的东西它因为它有那种反式脂肪那样的东西，它也是会有 cholesterol 啊这样的风险。只是我给一个比较极端的例子啊，但是大家不要学，就可能讲，如果你今天只是吃炸鸡，但是你只是吃到1600，你也是会瘦的。因为我们也是要讲有营养的搭配嘛，所以我们就要加一点碳水，要加一点
那个 protein 这样的东西。就是如果你吃少过你应该摄取的 calories， 你还是会瘦，可是你不健康的瘦，可能你的 fats 会很多，因为你一直吃炸鸡。怎样算一个人一天的 calories intake 应该要多少？每个人不一样啊，看你的年龄，看你的体重这样的东西，所以你可以上网去找你一天一个叫 TDEE 的东西，就是你一天需要多少的能量去维持你的生活这样子。Let's say 你得到一个数字是1600啦，我讲，你要减1公斤来讲，你要有7700 calorie 的 deficit，这样不可能你一天就崩掉的嘛，一天啊崩一个250、260左右，你一个月你就可以有1kg 瘦下来了，这样的意思。自己上网去找，你们找 TDEE calculator， 哇，他还会对镜头，对这你讲字幕打这里。不会打。你怎样看待网上面讲的那种 diet 啊，比如说那种 keto diet 啊，还有打或者是那个瘦针瘦啊针，得罪人这个。不会没有，因为我觉得现在是一个蛮客 commonly talk 的 topic 来的，因为如果可以的话，谁不想走捷径呢？如果你讲没有 side effect 来讲，我是不相信啊。这个东西因人而异，side effect 这个东西也是因人而异嘛。就可能它发生在这个人身上，可能它没有发生在这个人身上。我觉得主要还是看回一个长期的效果来讲。如果你今天靠打针，你能打到什么时候？今天你不打了，那个你的体重也是会反它可以打弹回去啊。 forever 的嘛？这个我不确定，这个是比较医学的东西，因为我觉得这个针里面的是一种药物来的吧，我不确定啊。如果是一种药物来讲，它是一个 medical 的东西嘛。如果我的看法是，如果你是一个没有生病，你身体 OK 的，为什么要去依赖药物？快哦，然后快，然后我快就立刻马上达到 achieve 到我想要达到那个的效果，因为 Instagram photo。你停止了喂，这个东西，你的药物停止了喂，不去想停止这件事情。这样我们就把那观念放回去，你要一个健康的生活，健康的生活，还是你要一个人家网上在赞美你？不容易，我会觉得，我会一直跟人家讲，你想象你老了过后，一整天躺在床上，他没有办法自己起来上厕所，他真的是要人服侍的那种。你要穿成人纸，你可以接受这样的生活吗 ？OK， 我懂这个东西有点极端，但是它是真实在发生这种。我们没有鼓吹这个选择啦，对啊这个是你个人选择，你开心就好了，没办法。一个人开心，我觉得不是一个人的事情，它是一个家庭的事情。有时候，因为我问你，因为我华人有一句话讲“久病床前无孝子”。如果在今天你家里的老人家他生病了，谁去顾？你对你很多孩子谁去顾？顾的时候会吵架。你真的愿意去做这个把年的这个工作吗？你愿意去做这个东西吗？有没有什么哪一个 client 是他们进来是有一个很让你难忘的原因的？通常来到我们，他可以亲自上到来就算可以了啦。因为我们不像医院，他不会看到这样多生老病死。对，所以他可以自己走上来的话，其实就代表说他有机会了。因为他愿意。没有一些是被 family 上来的。我有一个朋友是被 family 上来的。他就是他是70多岁的安迪。他其实是很 nice 的一个人，然后他就跟我讲，他从小他就不运动了，然后他也没有做家务的那些东西啦，他真是从小不运动了。可是他在70多岁的时候，因为还要去旅游，还要跟他要跟他的家里人去旅游，所以他被他家里人逼来做运动，不然没有做的话，你没有办法去旅游。这不你也看着我讲，这样其实。以你们的角度来看，要怎样去保持一个健康的身体？这个健康的身体是你要一个 goal， 你要首先要你就是没些人没有这个 mindset， 比较少。现在比较多运动很衰啊，大家都觉得要运动。所以要运动，你要有一个 goal， 你有一个目标，你就会去运动。那像现在有 High Rocks 啊，有 CrossFit， 还有这些东西那些。所以如果那个是一个目标，你可以往那个目标去。可是要确保的是你有 discipline。然后你愿意坚持下去，你是真的喜欢。所以喜欢一定是 first thing 哦。所以如果你够喜欢，你就会坚持。你要把这个变成一个你生活上的一部分，就跟你吃饭一样。他们是 come from 一个他们已经喜欢的。OK， 现在我要跟你讲 come from 一个不喜欢的。对，我最近有发现到一个方法，可以激励你不喜欢运动或者是不喜欢 take care 你自己的人，可以去 take care 你自己啊。就是我没有叫你去要跟人家比较，但是如果你看到有一个人他的生活的形式跟他的 lifestyle 跟他可以做的跟 achieve 的东西是你觉得哇美好的，然后他就会让你想要去跟他一样。但是如果没有做到跟他一样没关系，可是他 inspire 到我想要 be better。因为好像比如说我看到一些可能网络上的人啊，可能他们到了一定的年纪过后，他们还是可以去旅行。
然后我看到我过后，我就觉得哇，我很向往这样子的生活，所以 how can I achieve that？ 然后我就去找方法，让我自己也是可以 eventually 变成他这样，就这是其中一个其中一个方法啦。我觉得方法好像比如说想要变到比较好看啊，因为以前真是 don't care，我真的是可以穿着一个 T 恤，然后没有烫的，然后裤子也没有烫的，然后头发也不梳，然后也不做妆发，然后就每天出去。因为那时候我就秉持着一个，我就觉得 whatever 啦，this is me， this is a real me。然后最近 recently 我就发现到，其实如果当你开始照顾你自己的整个 appearance 啊，它不是讲让你变漂亮还是什么，但是当你开始照顾的时候，你就发现到其实你会照顾更多东西。比如说你 take care of 你的 appearance 啊，你会 take care of 你的 life， 然后别人也会看到其实这个人是有在 take care 自己。然后我就逼我自己哦。其实，在每一次想要去他们山之前，我都想放飞机了。是我也是真的，我跟你讲，他每次来都跟我讲同样的话，因为可能是早上，可能是 after a meeting， 或者是就觉得今天运动了过后我脚会酸，然后我可是等下又要去拍摄，就一千个不愿意，你知道吗？可是当我想到如果以后我连可能上一个楼梯都很难的话，我就觉得不要了，还是去了。可是对我觉得你的眼神有点想要我讲我的方式啊，我是还没有找到我的方式，可是我的方式就是先给钱哦，然后我就觉得也是一个方式来的。对，因为我觉得我 commit 了这个东西的话，我就会去。没有，因为你们两个是一起来嘛，我觉得这也是一个很好的方法。我觉得你看到他来，你就想来；是他看到你来，你就想也还好没有上海，其实嘞，讲真也是有很大原因，为什么我没有放飞机啊？因为就觉得会放飞机买它，然后就觉得来了，这样那个也是一个办法啦。就是有一个方法，就是 keep yourself accountable， 就是你跟别人讲，我跟你讲3个月过后我就会瘦。然后那个人就每天问你怎样啊，瘦了没有？你就其实我没有我会哦，我这个我不会我连比赛我都试过，对我连比赛都试过，因为我以前的 colleague 的时候我们就比赛，然后我们比赛谁每一天都有做运动20分钟，你就在那个 Excel sheet 那边 take，of course 你可以作弊啊，可是作弊有什么用呢？然后我就 take 前面5天吧，我真是努力了，5天过后然后我后面就是空了，所以我就输了。然后我就觉得这个方法原来没有效因为我每次看到他 take 的时候我不会压力，我就会觉得哇好棒然后就没有原来一个不内耗的人也是蛮难的。可是说就是不内耗主打一个开心，可是后来我觉得阿乐一直在流汗，不过 OK 我后来我觉得还有一个方法就是不要去做难的东西，就是好像比如说我去上很难，就我之前拿 class pass 嘛，我去上很难那种打拳的那种课程啊，我真的是一开始前面5分钟的时候是很的，因为他是打拳跳舞嘛，然后后面呢我越来越跟不上我就觉得越来越难了，而且还要是在8点早上然后我被罚了很多次钱。其实讲真也是要找到一个对的 PT 对呀，因为之前呢我有去，对呀他是我的之前的 hospital 介绍 recommend 我去的。OK 那时候是 I think 2-3年前吧，那时候我工作真的是忙到一个屁这样。但我就去因为我就觉得哎呀，吃到时候应该要 take care 我自己可是他是的 reason why 我就 stop 了，那边也是很贵，可是我就是一直放飞机，放到后面我已经没有再理我剩下多少了，我已经没有去了，因为我每次去他就跟我讲 OK OK 你在这边跑这个跑步机你跑一个10分钟然后就 set 一个 timer， 然后那个 timer 已经 end 了，然后那个跑步机也 end 了可是那个人没有回来那 OK 我就不用紧那可是那 center 有很多人的然后他就叫我去做别的东西，可是他一直在看他的电话你知道吗？所以我就觉得我就觉得 OK 到底是你认真还是我认真呢？大家都没有在认真的话就不用再回来了，所以我觉得他有 demotivate 我，他让我觉得哎呀我每次来只是打卡吧，然后他不会有进步，所以我就没有再继续了。然后我觉得 that's a result of personalize 就是要根据你，就是每个我们现在有不同的client，大家的程度不一样然后你想要推，可是那个人不能推你也是不能去 push 他的，就是对大家要舒服为主。如果你不舒服的话，你做这东西不开心，就不会回来了，就不会回来了。对，这个也是为什么我们 stick to 他们2个的啦，因为他每次都跟我们讲快乐最重要，舒服最重要，他就讲这样我就不来了。阿拉美叫我不要吃鸡胸肉，叫我吃鸡腿肉，他问我为什么鸡胸这样柴你要吃，然后我就我这不是我原话 OK 你不要那边添油加醋我真的很 surprise 我以为你吃鸡胸这样子就是这样子这样我想问一下啦 physiotherapy 啦是受伤的人还有老人才可以去的嘛？还是普通人有颈酸还是怎样都可以去？其实 physiotherapy 是看你的 symptom 吧，就是大家都可以
涵盖全部范围，从不要讲 baby 啦，我们从5岁开始啦，5岁到你死了之前都可以来呀。So 5岁要来做么？因为有些小孩子他扭到们有时候很容易，小孩子容易拉伤，其实很容易 twist 到，他们跳跳去啊，那种东西 twist 到这样子。有时候小孩子也是有小孩子的一些病这样子啊，然后他们就会来 physio 这样子看哦，预防胜于治疗吧。physiotherapy 像是一个预防，它预防了过后，你以后不会那么糟糕。有时候扭伤的时候，我应该去看 chiropractic 还是去 physiotherapy OK， 扭伤的话，他欲言又止啊，要剪掉这个，要剪掉。对，这个要剪掉。OK，我就可以讲啦。chiropractic 它比较像是 bone alignment。其实我不太了解 chiropractic 这个东西 ，so 它 bone 的话，它可以去调整。我觉得 bone 是调整是可以的，但最后的话是那个 muscle attach to 那个 bone。So 最后的时候还是需要你的 muscle 去 support 你的 everything。So 如果你没有这个肌肉，你再去调整那个骨头 ，yes 它会回去，可是它回去可能就 maximum 我给你1个星期、2个星期，然后你的 muscle 就把它拉走了。因为 chiropractic 我讲真的，他们的 assessment 会比较 complete， 就是他们的检查那些其实是蛮好的。X-ray 那些。对，他们的检查会蛮好的。然后 physio 的话比较像是 physical 的检查，就看你肌肉怎样啊，然后你有没有神经线的问题这样子。怎么你们会那么热爱你们的工作啊？因为他们是 back to back 这样啊。我觉得认识不同的人可以给我看到这个世界不同的地方，就是大家对这个世界的不同的理解，然后你看到大家的什么不一样的理解？我看到你的话，我觉得你其实我很佩服你啊 ，to be honest，真的，我觉得真的这个是私底下讲。对，我觉得真的蛮佩服他，就是他经历了一个这样大的东西，然后他还就是生活很难，可是他还是继续啊。因为我们都讨论过，如果你停了 rehab 这样久，然后你又重新回来，我觉得这是一个要勇气的东西真的。所以你们知道为什么吗？但还要走楼梯吗？还要去旅行之类的东西。没有啦。其实讲真，确实很大的一个原因，除了是以后可以照顾身边的人以外，因为我的 parents 也老了，我发现他们走楼梯的时候真的好吃力哦。然后我就想死哦，会不会走个5年我需要扶他，然后我就没有这个能力扶他，所以的时候我就决定了。我觉得当你到了一个越来越有历练跟年纪的时候，你就会发现到你会有越来越多的原因。比如说原因为什么你要赚多一点钱，原因为什么你想要吃苦，是因为你可能想要照顾身边的某些东西。你有没有试过你们的 patient 在你们面前哭？其实有啊，有，他会崩溃一下的，会崩溃的因为做不到还是痛吧？我觉得很大可能是痛。其实我不知道别人啦，可是如果我会哭的话，我觉得不是因为痛吧，是因为很 fed up 你会觉得。加上如果有伤啊，加上如果 let's say 我没有办法 imagine 是运动员啊，然后他伤了，然后他没有办法 carry on with 他的 career 啊，或者是他定义他的价值的时候那个 fed up 感会蛮想哭的，就会觉得我已经很痛了痛没有关系你还没有让我进步，就会哭。这样你们觉得现在是你想过的人生吗？ OK， 要人健健康康、平平安安就好啊。活着就好吧。活着就我觉得要活好吧，要活着，然后而且好好的活着。就它不一定要有什么高大上意义啊，我觉得只是你人开心就好，你身边的人健康就好，你看他们开心呀，你可以跟朋友出来聚一聚，这样子也就很好了，这样的生活。所以你觉得人生不需要有意义？我很喜欢有一句话，就人生为什么要有意义？人生要有意思。OK， 开心吗？你 drop 了这个金句Yes 这个一定要在 highlight 那边。人生要活得有意思，credit to 我朋友。吵了还要是也是你的 ideal life 嘛？我还没有问他他不是回答你好好活着就好啊。每一个我觉得每一个阶段都是。之前有问过一个问题，就是你想要你的人生是有大起大落，还是你想要你的人生是平平的？那我跟他的答案很不一样，因为他希望可以是大起跟大落，他要有一个大起。所以对我来讲，我喜欢平平的，因为我每一个阶段我都蛮喜欢的。但是我觉得人会变平淡，是因为他经历过大起大落。哎呦，又要多一个真的不是，这就你只有经历了这样的开心，还有这样的伤心，才会看开很多事情嘛。起跟落啦，可是他不是来他不是 two extremes，然后他跌到很够力，然后再起到很够力，跌到很够力那一种。就是曾经，就是他是我 OK 就曾经拥有。
嗯哼呀，OK，他喜欢那种灿烂的火花。这样你是对 OK，骗对我来讲，想要每天都放烟花，他是要放一次够力的烟花，像那种 Disneyland 那样放。然后后面就没有烟花了。啊 And 但 that's 你不会 okay 很第二天不会很孤单吗？会啊会就很空虚空虚哦。会啊，但是我有那 Disneyland 个的 outburst of 那个，然后后面就，啊，所以that's why 就比较伤心的人吧。这样有没有这样讲啊？有的有的， OK 我觉得你会，因为你很有钱了过后，你就变穷的时候，你就会，你每天只是在怀念那个有钱的日子。大家一直很想要有 shortcut 啊，所以现在有很多产不健品，康了，其实。对，所以现在有很多产品是可以让你很快达到你想要达到的对呀，几个了。但是就好像今天大家讲的，你要看你的未来吧。嗯当然今天如果你也不想看你的未来，你就觉得现在这个阶段你开心，你已经活成你想要的样子，那个也是你个人选择啦。但是如果你想要你以后可以健健康康，可以过上你想要的生活，可以帮助到你身边的人的话，就可以开始 take care of 你自对呀己跟你的 body。然后如果大家也是有兴趣，想要去被他们磨练的希话，望我们给钱受罪啊！你们直接讲吧。希望我们有一天可以跟他们一起做一个 workshop，让大家更了解这一个好啊可以行业如果大家想要的话，可以希望啊这是希 DM 望啊我们，然后我们再给你们对对他的对， contact，或者是你们可以 comment 一下，如果你们有任何的疑问，然后我们也可以交给他们来回答一下。你们还有什么想要分享给普罗大众的吗？现在 Internet 已经有这样多 expert 了，我觉得现在 social media 给你们看到的只是你们想要看到的东西而已，所以你们的人生还是自己的人生，你要有自己的方向嘛，有自己的轨迹，每个人都有自己的计划。我觉得其实我讲这句话有点冲突，但是我觉得你运不运动是一个其次，我觉得是首先快乐，快乐吧，真的是快乐。如果你真的你觉得运动让你觉得很痛苦，你就慢一点哦，你不一定要立刻我就去举重，我要去跑一个5公里这样。因为我其实也理解有一些人他的生活上他真的是他在经历着一些困难，这样可能 this is not the best time for you to start a new routine 这样子，这样没有关系啊，你去解决你的生活上的困难先，然后你再想这些东西哦。这让我想到这个，就是真的，你不需要0到100，我觉得你可以0，然后1、2、3、4、5，然后 eventually 你会到100，但是前提就是先开始，我也是希望我们的听众还有我们的观众可以开始慢慢学习爱自己 ，in the form of 照顾自己。还有上一集Hanzi也是有讲，就是你做对的选择 for 你自己，其中可能也是包括 take care of 你自己。对，哇，总结到真棒，这样我们就谢谢他们来了。他是每一集都是这样讲。对啦，谢谢你们，谢谢。希望有一天我们可以和你们一起做一个 running 的 session，很好，希望带他期待一起来。你可以踩脚车在后面追。我踩不到脚车，啊你很没有 sorry 礼貌。OK 啦，谢谢，我们下一集聊一聊美方再见，拜拜，拜拜。